世界是一个比喻，现在称为物质世界的这个虚幻的世界呢，也是现实，幻象也是现实。所以呢，当你感到兴奋的时候，就是你更高的意识，你的高我在跟你说，这是接下来你该采取的行动。Hello， 大家好，我是大宝，欢迎你来到宇宙闺蜜。如果你是新朋友的话呢，在这个频道我们会介绍自己身心灵探索的旅程，还有各式各样的灵性工具以及灵性的知识。我们有会员频道，欢迎加入我们，可以看更多惊喜的影片，还有每个月的会员直播。今天呢，要跟大家来聊聊一本书，因为呢，最近台湾的书市有一本惊天地泣鬼神的灵性圣经出版啦。好啦，讲灵性圣经可能有点夸张，可是起码在我心中就是这样的一个地位。那为什么我会觉得有点激动呢？主要是因为我是这本书的作者的一个大粉丝。我在灵性启蒙的初期认识他的时候呢，简直就很像是挖到宝藏一样兴奋。那作者到底是谁呢？就是巴夏尔。简单说呢，他是一个外星人。然后这本书就叫做《来自巴夏的生命讯息》。那巴夏到底是谁呢？大概在7、8年前，我第一次在网络上看到巴夏影片的时候，在画面上面啊，就是一个穿着夏威夷花衬衫的光头大叔，闭着眼睛坐在讲台上面，回答台下提问者的问题。而且呢，通常台下还不是只有提问者一个人哦，而是一群人啊。原来呢，网络上这一些影片都是巴夏他在举办大型的传讯讲座，他开放让人家轮流上前提问的 Q&A。而且呢，巴夏的背后通常会摆着巨型的水晶，或者是抽象的几何图案啊，或者是宇宙星空啊，有时候还有一些比较夏威夷风的热带植物。我一开始只是觉得说，巴夏真的是一个风格很强烈，然后品味很独特的传讯者。虽然知道他，但是我不会特别去找他的影片来看。结果后来，因为我也自己可以开始能够通灵接讯了，有人就跟我说，其实我讯息中的世界观跟巴夏还有赛斯很接近，所以呢，我就决定要开始深入的研究它。赛斯也很棒，但可以改天再聊。那要认识巴夏之前呢，我们要先认识一个人，也就是戴瑞尔·安卡 （Daryl Anka）。他出生于1951年。其实现在也70几岁了，很长青、很资深的一位传讯人。Daryl Anka 呢，他原本是电影的视觉特效师，像是《神鬼奇航2》、《机械公敌》啊、《钢铁人》，他都有参与制作。他在22岁的时候呢，曾经有2次近距离的目睹飞碟的经验，所以呢，就让他开始对 UFO 啊、超自然现象开始感兴趣。后来经过了10年左右，在1987年呢，他学会了借由就是调整自己的频率、通灵的方式，就成为了巴夏这个外星族群的传讯人。也就是说，安卡已经是在全球活跃将近40年的一个通灵人啦。那巴夏 Bashar 是阿拉伯语当中信差、通讯员 messenger 的意思。那巴夏呢，他自称是来自艾莎沙尼这个星球的外星意识体。那因为他们整族人都能够心电感应所以他们就可以一起透过安卡来传讯。那他们传讯的动机呢，是想要提升地球人的维度，从3维走向4维，从冲突走向和谐。而有朝一日，当地球人跟外星族群我们真的公开碰面的时候呢，彼此才能够放下恐惧，和平的沟通。巴夏的传讯呢，最有趣的地方就在于它的互动性，它可以跟提问的人来来回回的对答，而且形形色色的问题都难不倒它。基本上几乎涵盖了人类能够触及的一切，从灵性到经济、教育、物理学、心理学，还有科学都还没有办法证实的这些外星文明相关的问题，它都可以回答。而且这个里面呢，其实我觉得有蛮多很值得参考的资讯。而且呢，他也很喜欢借由跟提问者的这个一问一答，就可以帮助对方更了解自己。甚至有时候提问者会因为听懂了，然后突然间恍然大悟，然后就如梦初醒。坦白说，巴夏说话呢，真的很像一个学者在发表他的日常逻辑而已所以他真的是讲的又快又准。所以刚开始我要很专心的，我才能够跟上他的速度。但是呢，当我听懂了以后，我就会觉得真的蛮有道理的，说得很好。所以我很快就被粉了。巴夏现在在美国呢，还是非常的活跃，时常的举办传讯讲座。你只要上他的官方网站呢，就可以看到他最近的活动。那他的传讯人安卡自己呢，偶尔也会接受一些媒体的采访分享这多年来巴夏给他的一些学习而且呢，其实现在巴夏很鼓励安卡要自己出来现身说法，不要只是转述他的讯息而已，
而是安卡他要自己来去分享，所以他怎么样运用这些讯息在他的生活当中。那安卡呢，因为毕竟他是一个电影从业人员嘛，他自己也曾制作过一部纪录片，在讲他跟巴夏是怎么相遇的。那这部片叫做《第一类接触》（First Contact），在 Apple TV 上面还有一些平台找得到。曾经有人评论巴夏说他是现在地球上面智商最高、EQ 最高、临场反应最快，而且充满机智，然后很常展现所谓无条件的爱，很幽默的一个外星人。总之呢，今天在我手中的这本书就是巴夏之前在日本带领工作坊时候的内容汇集啦，里面有他解释宇宙观的内容啊，然后静心冥想练习啊，还有跟提问者的对答。他传讯将近了40年，终于台湾有一本正式授权的繁体中文版，我很感动，所以我还写了推荐序。首先呢，我们先来聊聊，就是在巴夏这个外星人的眼中，物质世界是什么吧。巴夏说，世界是一个比喻，我们地球人呢所生活的这个物质世界，这个物理的次元啊，其实只是我们意识的一个比喻，我们意识的一个象征而已。就很像我们都有听过啊，佛教认为世界是幻象，如梦幻泡影。也有科学家认为啊，我们所见的真实世界可能只是一个来自更高维度的全息投影。还有人说，人类的本质是灵魂，是精神，或是能量而已。然而呢，巴夏就说，有一点啊，地球人，你们必须明白，你们本来就是意识的本身。所以呢，各位呢，现在称为物质世界的这个虚幻的世界呢，也是现实，幻象也是现实。巴夏的意思是说呢，在时间跟空间中体验各种事物的这个过程，就是物理现实。而这个物理现实其实是我们自己创造的，也就是我们的高我，就是集体意识啦，决定要在这个物理现实当中进行各种体验的时候呢，制定了各式各样的法则。然后呢，这些法则就建构出所谓的这个现实世界。然而呢，在这个世界上还有更多多到不计其数的宇宙。在那些宇宙当中的物质世界呢，他们遵循的法则逻辑跟我们地球是南辕北辙的。好比呢，有的世界它其实是没有重力，有的呢原子结构跟我们地球是完全不一样。而只要当越来越多的地球人开始意识到说世界只是一个比喻，是一个象征之后，那些以往由大家的集体意识所共同同意的法则就会开始一点一滴的逐渐松动。这其实会让我联想到量子物理学里面著名的双狭缝实验。以前的科学家们啊一直在争论说，光到底是粒子还是波？光是像 BB 弹一粒一粒样的粒子，还是说像水面上的涟漪那样的波？200多年来啊，各方的科学家经过多次的实验跟争论，2025年7月 ，MIT 麻省理工学院也用了现代科技重新演绎这个实验，结果反而是更进一步证明，光在被人类观测之前呢，它可以同时是波，也同时是粒子，它有2个双重身份。但只要人开始观测它2个面貌的其中一个就会被选中，会被确定下来。换句话说，我们人类的观测行为会影响光的表现。我们看得越仔细，它就越被物质化。所以，人的参与、人的意识，是不是影响了物质的形态呢？如果有的话，又到什么程度？微观的能量世界里面呢，在现代科学的眼中，其实还有很多的谜团。也许未来的某一天，我们科学真的能够透过实验来证明巴夏说的是对的。接下来呢，我们要介绍巴夏，我们当然得聊他最出名的那个兴奋公式3部曲，也就是能够帮助我们地球人显化一切的那个公式。因为世界只是一个比喻嘛，那这个物质世界也是我们的意识创造出来的。宇宙的整体意识，我们的个人意识跟物质世界，其实我们都是一个整体，同一个。我们是在自己创造自己的现实。有没有觉得跟《金刚经》很像？其实外星人早就懂空性了。好，那在讲兴奋公式之前呢，我们要先搞懂什么叫做兴奋。巴夏说呢，所谓兴奋这个东西呢，其实是你的高我 （higher self）。高我为什么会觉得今天一直走音？巴夏说呢，所谓兴奋这种感觉呢，是你的高我 （higher self） 在跟你交流的时候最直接的沟通。所以呢，当你感到兴奋的时候，就是你更高的意识，你的高我在跟你说，这是接下来你该采取的行动 ，Follow me， 动作吧。而当你依照你的兴奋去行动之后呢，
你的世界会开始发生各式各样的同步性事件。好比说，你因为想要完成某个梦想啊，你需要学西班牙语，结果就当你有这个想法的时候呢，这个礼拜你就认识了一个西班牙老师。只要你跟着兴奋行动啊，你所需要遇到的人、需要得到的资源还有机会，都会刚刚好来到你的面前。这个就叫做同步性。世界呢会用你所需要的任何形式来支持你，以便让你继续行动。而且啊，当你达到同步性的时候，你自己意识的振动频率呢也会开始提高。频率越高，你所需要的支持就会越能够被显化，形成一个正向的循环。好，那接下来就让我们对兴奋公式3部曲里面的3条公式一个一个简单的说明吧。第一点，要对最让你兴奋的机会采取行动。Take action on the opportunity that contains the highest excitement。所谓的最让你兴奋的事情啊，它可以是一种职业或者是梦想，但是它也可以是你下班之后轻松的看一个电影啊，散个步，泡个澡。在你的每一个当下，只要任何一个选项比其他选项让你更感到兴奋，就请你先对它采取行动吧。因为兴奋是你的身体对来自高我讯息的一种身体反应，要用行动去回应这个兴奋。但是啊，要注意一个点，你要检查你的兴奋不是焦虑伪装的。好比我曾经有一段时间，以为学占星啊、紫微啊、算命是我当时的兴奋。后来我才意识到，我之所以学那些工具，其实是因为我害怕我无法掌握自己的人生，我对未来感到焦虑。好，第二点，尽你的全力去行动 ，act on that excitement to the best of your ability， 运用你本身所有的技能、才华还有想象力去行动。那如果同时有很多机会都吸引你的话呢，你就选择其中一个，然后尽你最大的努力去执行它，直到你无法再行动下去为止。而当你无法再行动的时候呢，你就选择下一个让你感觉最兴奋可以行动的事情，这样子就可以了。所以啊，你要留意那些暗示你不能再行动的征兆哦。好比说，如果你一直卡关或一直错过某一些关键的时刻，那可能就是一个 sign。然后你要注意，这个世界的物理条件啊，社会的道德观、价值观，其实都会反映你是不是有能力去做这个行动。第三点，也就是最后一点，在行动的时候，不要坚持或者是假设特定的结果。这个英文有点长啊。Act on that excitement with absolutely zero insistence or assumption with respect to a specific outcome。这一点是最难的。因为我们呢，通常设定目标以后，我们就会想要去达成嘛。而且我们从小到大受的教育啊，长期以来都是结果导向的。好比啊，考试就是要考上第一志愿啊，参加比赛就是要赢嘛，努力工作就是为了存钱买房啊。可是呢，巴夏说，你要了解，如果你是坚持某一个特定的结果啊，可能反而会阻碍你去获得比你想象中更好的结果。因为只要你遵循这个公式去行动的话，其实所有的结果都是有益的，都是好的。你不用去执着，或者是假设它一定得要长什么样子。甚至呢，让你兴奋的事情，它不一定要实现哦，因为它可能只是推动你去行动，帮助你进入某一种状态，让你滚动起来而已。而你生命中真正需要显化的事情，它才能够接下来可以发生。总而言之啦，你的高我就是利用兴奋当做你人生的导航系统，一个 GPS。坦白说呢，我们并没有办法知道最后会把我们带到什么样的目的地。但是呢，只要我们跟着那个 GPS 走，那我们前进的道路上，我们就会获得每一种我们所需要的资源、丰盛啊、资讯，我们只要顺着流就可以了。然后呢，一个阻力最小的生命道路就会因此展开。而且呢，这条路上我们遇到的人事物，都会成为一个让我们可以反省自己、可以反思的镜子，可以帮助我们检视自己的信念。这些信念当中，跟真实的那个真正的自我到底有哪里不相符？好，说了这么多，我还没有说完呢，因为这个公式其实有很多细节。那兴奋公式3部曲说起来其实简单哦，执行起来一点都不容易。所以巴夏的影片常常才会在跟提问者就解释这个公式的细节，然后厘清说，这个人他心中卡关的心魔是什么。
那如果呢，你看到这边你还没有关掉这个影片的话呢，表示这个很学术风的巴虾还没有把你吓跑。欢迎你可以来读一下这本书，里面有很多很详细的解说跟练习。那我在这个影片的资讯栏也会提供巴虾官方分享的这个兴奋公式的原文，你可以跟我一样去看那个很长但是又很精准的英文啦哦。好了，那今天就说到这边啦。大家还有想要听我介绍什么书吗？欢迎留言告诉我。